深夜有人在群里发消息，想嘎人，有人想死吗？501的小情侣调侃回复，不想活了，你来吧。几分钟后，小情侣躺在血泊中的照片被发了出来，还有人报名吗？没人的话，我可随机了。看到照片的一瞬间，我吓得从床上弹了起来。照片里501的小情侣浑身是血的倒在茶几的旁边，身边的季涵被我吵醒。我去，这怎么回事？他指着屏幕的手哆哆嗦嗦。这时手机再次响起，群里的消息如潮水般涌了出来。先开口的是302，我去，你玩真的？403也紧随其后，搞什么呀？大半夜的吓唬谁呢？102，这照片一看就是 P 的。你们仔细看那男的手，都快 P 成6个指头了。我放大那张照片仔细端详，哎，真的是6个手指头。季涵将手机抢了过去，沉思片刻，这张图没有 P， 而且我记得好像那个男生就是6根手指，是吗？我刚刚放下的心再次被揪了起来。季涵是广告公司的，对照片的敏感度很高。他说不是 P 的，那大概率就不是了。这时501突然发来了一串语音，一个用了变声器的声音在室内回荡。还有人报名吗？没人的话，我可随机了。季涵惊恐开口，这人疯了！别说废话了，赶紧报警吧！我年纪轻轻的可不想死在他手里。季涵嗯了一声，我走到房门前将门反锁，警局的电话接通了。季涵3言2语的将事情的来龙去脉说了一遍，得到的回复是，这几分钟内已经接到了3个人的报警电话了，他们正在往这边赶。听到这里，我重重的松了口气，打开手机，我看到502的业主重新拉了个新群，里面是502、403、102、302跟我。这时502发来消息，我刚才看到一个男人拎着刀从501家里出来下楼去了，刀上全都是血。那个男人戴着口罩和帽子，看不清他的脸，我不确定是不是宋哥，这可怎么办啊？我报警一直忙线，我急忙打字说自己已经报过警了，警察在来的路上。其他几个邻居都说自己报警的时候提示线路繁忙，根本没有打通。奇怪，季涵刚刚说有3个邻居也报警了呀。我下意识地看向季涵，正想开口询问，他突然冲我招了下手。与此同时，门外传来了下楼的脚步声，透过猫眼看去，一只瞳孔正死死地贴在猫眼的位置。我吓得捂住了自己的嘴巴，靠在门上。冷静过后，我再次大着胆子从猫眼看过去，宋哥已经走到了中间电梯的位置。这时手机再次响起，是302的业主给我发的私信，小将，宋哥站在咱俩的门外面呢，下一个不会是咱们2家吧？你说这可怎么办？要不咱们一起出去把他扑倒，咱们3个人还打不过他一个吗？季涵则是非常赞同302的想法。不对，302没有安猫眼，他一直说猫眼是个很不安全的东西，别人要是把猫眼给撬开，就能将铁丝伸进去把门打开。既然他看不到，又怎么知道宋哥站在外面呢？现在外面的那个人穿着一身黑，戴着帽子跟口罩，根本看不清楚到底长什么样。最重要的是，只要我们不出去就是安全的。外面那个男人冲我们这边深深地看了一眼后，直直地冲着302的方向走了过去，在门口顿了几下后，缓缓打开了302的门。季涵眉头紧皱地向我询问，走了吗？他进对面了，进去了，怎么进去的？撬门？季涵一连串问了我几个问题，不像，看着好像直接打开门就进去了。不对啊，那个人直接开门就进去了。502也说看不清楚凶手的样子，你说会不会是302假扮宋哥杀的人啊？季涵这会儿也是慌了神，我又不认识他俩，怎么可能知道啊？这时手机响起，是宋哥拿着302的手机发来的消息，是302满身是血的躺在地上的照片。接着又发来几串语音，再问一遍，有人报名吗？没人的话，我继续随机了，或者公平点，你们投票，谁票数最多，我就先杀谁。我全身冰凉，站在原地。你刚才电话到底打通没啊？怎么警察还没来？打通了啊，我再打一个。太晦气了，来你家借住几天就遇上这样的破事儿。他当着我的面再次拨通了电话，对面是个温柔的女生。我噼里啪啦地将事情再说了一遍。警察姐姐，死俩人了，你们快来啊！对方再三承诺，警察已经在路上了，我才稍稍的松了口气，火速重新拉了个群，把剩下的几个人都拉了进来。我刚才看见他进302了，但奇怪的是，不是撞门，不是撬门，而是直接开门进去的。403明白了我话里的意思，他俩该不会是合伙的吧？没沟通好，所以宋哥把302给杀了。我回复合伙，为什么合伙？他们之间有什么恩怨吗？这时403私聊我发来的消息，你真不知道假不知道，他们3家前几天吵架都动刀了。他儿子小友今年7岁，转来城里上小学，上了没几天就遭遇了严重的校园霸凌。那群中产阶级人家的学生，连续1个周将他儿子堵在学校旁边的小巷子里，让他下跪，逼他舔鞋子上的垃圾，往他身上撒尿。小友初来乍到，不敢告诉家长跟老师，最后受不了跳楼自杀了。他说完后，我突然想起来，前
前几天在某个短视频平台上曾经看到过这一幕，原来里面被欺负的那个小孩子是他的儿子，但这跟小情侣还有302什么关系啊？403继续跟我说，小友死后，宋哥跟嫂子就一蹶不振，低迷了很久。302许氏看他们也很惨，就给宋哥介绍了个外地的活，结果一来二去的就有人传，趁着宋哥不在家，嫂子跟302搞上了。巧的是501的小情侣就曾经看到嫂子从302走出来，宋哥从外地回来后就恼了，拎着刀就去找了501的小情侣，当时都惊动了警察，所以很有可能302跟210合起伙来弄死了那对小情侣。最后宋哥气不过还是宰了302。我不在的这几天居然发生了这么多事情，这么重要的事情你怎么没跟我说呢？季寒慢半拍的啊了一声，表情有些紧张。我又没出过门，我怎么会知道啊？再说了，我跟他们不熟，谁会给我讲这种八卦？我正欲开口，502在大群里发了消息，我想起来了，宋哥的主页是安指纹锁的，咱们这一栋的人家都是谁让他装的指纹锁？有没有可能刚才是他打开了302的门？我和季寒四目相对，脸色都难看得很。坏了，我的指纹锁就是他装的，那时候他给我便宜了200块钱，为此我还请他吃了一顿饭。而且刚才他进302之前的时候，曾盯着我们这边看了好久。下一个会不会？这时门口发出了滴的一声，我和季寒同时看向门口，熟悉的声音响起，解锁成功。那一瞬间，我体会到了什么叫汗毛倒竖。季寒反应比我快，你愣着干嘛呢？抄家伙！我这才反应过来，捡起一把扫帚防身。一阵风吹过，门发出吱呀的声音。几分钟过去了，没有人进来。见状，我们将家里的沙发拖过来，死死地挡住了门。季寒爬起来，表情严肃地看着我。你不觉得今天这件事很奇怪吗？我嗯了一声，是很奇怪。宋哥平时脾气很好的，今晚脾气急躁的不像是同一个人。难道这让403说中了？只是因为他们之间的私事？不只是他们，群里的其他人也很奇怪。他们一直说报警打不通电话，但是我打通了。你刚刚也听到了，警方那边说往这边来了。经季寒这么一提醒，我猛拍了下脑袋，怎么其他人都说报警没成功，偏偏季寒报警就有人接？还有501的小情侣，傍晚回家的时候，我分明看到他们跟自己的朋友一起回来的，手中还拎着不少酒，说今晚要不醉不归。宋哥杀死了那对小情侣，那些朋友去哪里了呢？宋哥是怎么进的501的家里？凭他一个人怎么无声无息地杀死了2个人？还有季寒，他真的不知道这些事情吗？这时小群里再次有人发来消息，是502，那个人在我的门外面，怎么办？下一个会不会是我？我还没活够。迟迟没怎么说话的102开口道，怕什么？这件事跟咱们没啥关系。我也安慰道，对，你把门反锁好，刚刚他都打开我家门了，都没进来。我也觉得这件事跟咱们没关系。这时102突然给我发来了私信，你都知道了，403跟你说的吧？你的室友在你旁边吗？正巧季寒伸头往我这边看来，我下意识地把手机锁了屏。怎么了？有什么秘密是我不能看的？我笑得尴尬。之前追我那个同事，没啥大事儿。我借口去厕所打开了跟102的聊天记录，他没在。怎么了？对方回得很快。我没猜错的话，你室友应该没给你讲前几天宋哥发生的那些事情吧？他不知道，真是笑话。知道为什么开了你的门吗？前几天那件事，你的舍友可是出了不少力呢。小情侣看见嫂子从302家里出来这件事是季寒说的，他人比较直，看到事情就都会说出来的。在学校他就这样，但是那对小情侣说自己从没有看到嫂子从302出来过。你说到底谁说的是真的？我的第一反应便是季寒说谎了。我和季寒是大学同学，他在学校的时候就爱这样，喜欢把事情夸大到脱离事情原本的样子。403跟你室友好像关系很密切，我总觉得你室友来这里住有不可告人的秘密。你还没好啊？季寒的声音从外面传来，我下意识地删掉了自己跟102的聊天记录，佯装肚子疼从厕所走了出去。警察还没有来，502的小姑娘说话了吗？她没事吧？我这才想起来502从刚才就一直没在发言，赶忙询问他，你没事吧？那人走了吗？等了半天小姑娘一直没有回话。季寒瞄着我的手机，小姑娘不会出事了吧？万一那个男人真的进去了，要不去看看呢？想了想还是在群里问道，我们想去看看5楼那个小女孩，你们有一起去的吗？5楼的小李算是我们这栋楼的楼宠，平时见面都是哥哥姐姐的叫着。这时候小李在群里发来了一条2秒钟的语音，救我！403的大哥首先开口，去看看，咱们好几个人，难道还打不过一个人？102也附和着，我们在2楼汇合，然后拿着东西去5楼。事不宜迟，我拿着水果刀就要往外冲，就在我开门的那一瞬，季寒突然扯住了我的胳膊。你不觉得这件事很奇怪吗？从一开始302就说让我们出去，
好不容易挨到现在了，警察都快到了，咱们为了小李还是要出去。但我觉得宋哥对咱们没有恶意，如果真的想杀我，刚才门都开了，他为什么不进来啊？提到宋哥，季寒的脸上闪过一丝惊慌。难道刚才102说的都是真的？季寒在那出大型的伦理剧里面充当了重要的角色。我总觉得有人在故意引我们出去。我顿了几秒，说到底你是来借住的，跟这些邻居也没有感情，你在家等着，我自己过去。他像是松了口气。那你自己去吧，注意安全。走到门口，我突然回头，却看到季寒正在低头拿手机跟什么人发消息。我走出家门的一瞬，身后传来了反锁门的声音。可当我再次回来时，季寒死了，死在了我家里。